掺杂了很多从次文化元素所衍生出来。我们可以发现它的照片都相当的跳动，或是充满了许多人性的反省，或是宗教对立，还有经济方面的贫富差距等等。因为这样，所以馆方也邀请我们单位来跟大家分享一下关于次文化这个议题。那我们身为线上媒体的分子，在接触这方面算是很长一段时间，所以我们今天是以一个经验分享的角度来跟大家做一个交流。毕竟我们不是专业的文化艺术工作者，所以有些环节可能没有办法讲得很详细或是完整，还请大家多多包涵。那我们希望透过这次的这个议题呢，来表达自己的一些想法。那最后要感谢在场的每一位朋友，还有当代艺术馆的邀请。那接下来我们就把时间交给我们的团员 Andy 来跟大家讲讲次文化还有街头流行的故事。好，各位你们好。就是这一次馆方在转发预告上，他们使用了"潮流潮去哪"这样的主题。我相信一方面是因为"潮流"这个名字这几年它的使用度呢非常的频繁，然后能见度也大量提升，但是可能也是对于街头流行文化的认识比较有限。其实我们就是比较少会使用"潮流"这两个字。对 Canvas Family 来说，我们比较会称之为街头流行文化。而在决定接这场讲话之后，我们经过讨论，所以将这个题目命名为"汉的凝视"。这个题目其实是跟一个文化学者，他叫张铁志博士借来的。这是他其中一本书的名字，然后他的书中的开头就写到说，今年 Bob Dylan 跟 John Baez 正在华府林肯纪念堂中进行演出前的练习。他们清唱的无声的歌曲，无声是因为他们凝结在这张寂寞的黑白照片之中。这张黑白照片，它是1963年8月28日，马丁路的金恩博士，他正在发表他改变时代的一个演说"我有一个梦"。而就在几分钟之后，刚刚说的 Bob Dylan 跟 John Baez 就是他们即将在数十万人面前演唱，这将是他们可能是有生以来遇到最多群众跟最多乐迷的一个演出，也相当的具代表历史性。而我们今天虽然没有面对就是上万人次，但是其实紧张的程度不会输给他们。其实生怕一个不小心讲错什么，或者是遗漏了什么，所以可以在这里先事先消毒。希望大家多把我们可能有所偏漏以及遗漏的一些说辞。我们相信喜欢这个次文化的朋友都有一颗不甘被豢养的心，还有桀骜不驯的灵魂，以及不习惯跟随大众的脚步，比较拥有自我的想法。所以我们另外增加了之前刚刚在反叛凝视下面加了英文的副标 "The Vision of Against and the Anti-Spirit"。由于次文化始终来自于大众文化的分支跟分析，所以我们也追溯它的源头，从它的起承开始说起。我们认为近代的文化思想潮来自于科学革命以及启蒙运动，还有工业革命的环环相扣。16世纪的科学革命之中，最开始是由哥白尼他提出的天体运行论，他发起了太阳为宇宙中心的一个论点，他打破了教会所倡导地球才是恒星才是宇宙中心的这个主张，他等于是他挑战了整个教会的绝对的这个权威的神学性。中古时期的欧洲教会其实它拥有非常就是强大的这种权威式的这种发言权，因为对他们来说，教会等于是上帝的代言人，所以其实甚至就是皇帝都要听他们的。你可以发现，像罗马神圣帝国，他们皇帝要继位，其实是要教宗的认可，甚至英国国王想要离婚，也要看主教的脸色。就是我们先在这里说明一下，我们只是要提一些
重要的开始跟影响的结果，不要帮大家就是复习国中历史的历史。因为科学革命它改变了人类思考的一些方式，理性逻辑的辩证跟科学的考证成为近代思潮的一个最新的信仰，也使欧洲成为近代世界的这种霸权者，也展开了他们的霸权时代。然后接着是到了17世纪的启蒙运动。启蒙运动它一方面是因为受到就是才刚结束不久的文艺复兴的影响，而文艺复兴它所倡导的是一种人文主义，它凡事讲求理性的原则，然后也接续了科学革命的传承。它中间它有很多很重要的哲学性思考，它开启了新时代的思想主义。其中重要论点包括了洛克的天赋人权，还有伏尔泰的主权在民，以及卢梭的言论自由。启蒙运动的影响，它造成了自由理性的这种意识的非常的高涨，然后影响了欧洲政治做出非常巨大的转变，包括中产阶级的崛起，还有他反对贵族的特权，以及反对宗教政治的限制。更重要的是，它影响了美国独立以及法国大革命的思想的渊源。然后紧接着，这个是18世纪的工业革命。工业革命它来自于是英国当时它进行了非常就是革命技术的这个改良，就是把蒸汽取代了人力，产品的大量的生产，还有这种工业制度的跟着形成，让纺织、矿业以及交通的这种产业就是非常的发达。它造就了工商业贸易就是蓬勃的发展，而这种发展是让当时的物质生活大大的改善。但相对的，其实当时的劳工环境也相对非常的恶劣，而资本主义的这种贫富差距的开端也是从这里开始。然后马克思的阶级思想的这种斗争也是从这个时候开始的。但随着科技的进步、设备还有工具的改良，人们也跟着享受更安全还有更便利的生活。也因此，工业革命的这种发展，它带来了大量的人群，就是进入都市里面寻找更好的谋生机会。而近代的这种都市的城镇街头面貌，也是从这个时候开始的。然后，因为各个工业国家，它为了扩展市场，然后为了寻求新的原料、新的便宜的劳工，而开始对外侵略，扩张他们的殖民地，而形成了新的帝国主义。而新的帝国主义，它的生成，间接也直接造成了第一次世界大战的发生。然后又因为第一次世界大战操纵的赔款，以及不平等条约，或者是他们这些利益不均的问题，又有了第二次世界大战。我们选用了这张就是大卫的作品，是因为他在这张照片之中，他显扬了战争的丑恶，以及对于他对和平的爱好。而世界大战正是这种时代下最悲剧的一个产生。最后，二次世界大战之后，同盟国的胜利，他们让美国跟苏联发展成超级大国，也跟着因为这两国竞争而形成冷战的局势。然后，欧洲的霸权时代跟着结束，欧洲国家走向经济的合作模式。其中有一个很重要的影响，是因为2次世界大战的主要战场都是在于欧洲。所以，美国其实它本土的工业并没有受到很大的创伤，也让美国跟着它就是变成2次大战之后，它的发展超越了其他国家，也掌握了世界资源的分配主导权。经过2次世界大战之后，我们可以就是会发展一些很多近代思潮很重要的事件。我们来看，就是如果是发展完世界大战结束之后，它就会发展是大破坏之后的大建设，所以就是大卫的其中一张作品。他虽然这是在讲他对于欧洲的掠夺跟一些大卫自己要表达的议题，但是就是我觉得这很符合就是破坏之后要建设的一些发展，所以我们拿过来跟大家做分享。
第二次世界大战的时间差不多是在1939年到1945年中间，因为持续人血屠戮的巨大破坏，以及冷战政局的高度军备科技的竞争，让大环境下就是全面性的高度的经济建设发展非常的快，它造就了近代的文化发展面貌两个很重要的事件，一个是战后婴儿潮，一个是泡沫经济年代。我们相信，就是在座各位的家长，大部分应该都会是属于这一波战后婴儿潮的世代，而他们的成长跟成为社会中坚的时候，正好遇上了泡沫经济，所以父母辈的这种财富的大跃进，还有稳固的基础，让中产阶级的他们的经济权就大幅的提升。这时，因为这种大幅的经济权提升，才有中产阶级的全面性的完全的兴起。这是大卫他其中在这是他的合成照片，他这个叫美国文件。然后我想要表达的是，就是在于大战之后，就是这种大众文化以及中产阶级的崛起的一个意象。而中产阶级的这种普及跟兴起，它代表了教育的大量的提升，还有工业的精致化，还有大众传播媒介的精致以及快速的发展。而这种大众民族主义跟发展，它造就了大量的生产，也造就了大量的消费。大众文化也是从中产阶级的兴起之后开始产生的。这里说的 the next generation 指的是开始喜欢以及注重街头次文化的我们。在生活背景上，我们拥有是比较丰富的，不至于匮乏的物质资源，也拥有比较好也比较高的教育学习程度。同时，生活也是在比较富裕的环境下。但是也是因为这样，我们开始有了比较逆向的反动。严格说起来，我们的生活层面就是相对的是比较平稳的。我们不像就是战后婴儿潮，他们经历了动荡，以及为了生存，他们要做的妥协这些，甚至可以说我们比较不需要为了3餐的由来去做很困难的决定或者是烦恼这样。所以也因为这样，我们不甘于生活平淡，还有不甘于成平世代的这些，开始有了反省跟反思。某个层面来说，是想要宣泄多余的精力，没有错。我们对于大众文化的标准化，还有刻板印象，会觉得很不耐烦。对于资本主义的这种很肤浅的产物，完全以盈利为目的的这种产物，也觉得感到不满。同时，也不喜欢一般民众对于很同质性的审美观，就是会觉得这样是 OK 的。我们可以引用牛顿曾经说过，就是站在时代巨人的肩膀上，因为前几个世纪，它出现了太多超越时代性的天才，也让在我们现在这种非常多元文化时代，已经没有办法创造出全新的思想、全新的学说，甚至全新的主义。例如说，我们这个时代，它已经不会再有第二个梵谷，或者是第二个毕卡索出现，因为就是当时他们的基础没有那么的深厚，所以我们在这个时候已经不会再有全新的面貌出现。艺术如此，社会科学跟生化医疗科学也是这个样子。像诺贝尔的不管是经济学奖或是化学奖，几乎都是建立在大型学说上的分支而提出新的观点，可是不会有划时代的这种论点就是了。而当古典主义对我们来说太远，而新锐的艺术又太艰深难懂，我们开始想要寻找更真实而离我们更接近的次文化面貌。对我们来说，我们就是站在经典的对岸。我们可以稍微看一下，或者是请问一下，今天有没有大家来这边是穿着西装打领带过来的？我想应该是不会有。这虽然跟今天周末是有关系，但是我们想表达的是一个对主流普世价值的一种叛变。
我们的确也有认识这样对穿着态度完全有不一样认知的朋友，但是我们认为喜欢次文化的群众不会常常想要就是穿着很正式的3件式西装或者是牛津雕花皮鞋这样，因为街头流行它并没有一个非常完全固定的形象，它是用一种繁复拼贴的这种模式去组装颠覆传统的世界。街头文化就是一种不受局限的多样性面貌。它是一个很生活层面，而不会有这种时尚媒体或时尚杂志它这样堆砌出来的移香鬢影这样很华丽 dandy chic， 或者是这种杯弓交错这种殿堂 party， 也不会有这种水晶灯饰般这种很闪亮的光影折射。它就是一种从室内走出的一种生活面貌，很随性可见的这种城市的风格，是很多元时代的脚步。而在这其中最重要的就是 T 恤所带领出来的风潮。我相信对每个人来说，每个人都不一定会有套装或西装，但是一定会有一件 T 恤。T 恤的第一次出现的历史记载里面是在第1次世界大战里面，美军看到就是欧洲的士兵，他们里面穿的内衣就是圆领的这种 T 恤。而相较之下，美军他们那时候穿的是那种羊毛内衣，就比起来的话，那种肤触感差很多。然后在第2次世界大战之后，美军就全面的开始使用了这种棉质的圆领内衣。而在第2次世界大战之后，美国国内开始有人就是开始把它穿在外面，也受到了当代非常多的质疑跟不屑。直到因为大战是到1949年。而到了差不多50年代，经过10多年的转变之后，才开始有T 恤成为风尚跟经典的穿着象征。图片上的就是左边，这是1951年欲望街车的马尔白兰度，右边是1955年的詹姆斯蒂恩。他们两个就是50年代让 T 恤成为一个非常经典穿着的一个经典人物，然后再透过电影的讯息，然后带起了风潮。在形式上 ，T 恤象征了领围的解放，还有自由的向往；而在服相上 ，T 恤有它自己的，常常会有它的自己的故事性质。它宣示了个人的主张，也强调灵魂意识的自我。然后它有很多很丰富的表现手法，但是大概可以分为2个部分，一个是 graphic 的，一个是 slogan。它分别是就是图腾跟标语典故的表现方面。在 graphic 方面，大概会分成3种。第一种叫 icon 就是它是图像符号，它本身就是相似于它指涉的对象，它是根据类似的外形基础来做表示的。例如，我们看到十字架，就会知道说，它的表现是基督耶稣要表现他的大爱，还有他的牺牲奉献。第2种叫 index 是指标性的符号，它是指自然物体跟它所产生后果的一种内在的关联。例如，我们看到烟就知道可能会有火，然后或看到乌云就知道要降雨了，会有这样的就是关联性的这种表象的存在。第3种叫 symbol 就是象征符号，它根据了我们文化上共同有的经验来表现它的意思。例如，我们常常看到骷髅头，就知道说它是一个死亡的象征，或者是看到乌鸦，就代表了就是可能有不祥的预兆；而看到鸽子，可能就知道说它是一个和平的象征。甚至在几年前有大家就是很红的切格瓦拉的图样在 T 恤上，它也是代表一个革命跟社会阶级意识的变动的一种象征性符号。而在 graphic 之外，另外一个就是 slogan， 就是它是文字上的表现。它第一种是叫 self-content， 它是自含性的意义，就是它的文字符号，它本身就有自己本身，除了它自己文字的意思之外，它会外延出自己其他的意义。像 T 恤上的最典型的 T 恤上的 logo 字体，像是 Stussy 的这个 logo， 就是它是 Stussy 的创办人 John Stussy 的他的草写的签名，他是看到了 Stussy
Juicy 它这个抄写的涂鸦，甚至是 Supreme 的 Box Logo， 我们就隐约的可以描绘出对于这种品牌的形象，还有这种轮廓。slogan 除了 slogan， 还有第二种就是叫 myth， 它叫台湾翻译叫迷思，它是一种迷思，它不是真的是迷思，其实它是一种内涵的意义。它主观反映的价值是社会文化是推演出来的。例如，最常我们会有一种比较有名的例子，就是 I love New York 这个 slogan， 它被具象化之后，也常常被改成很多其他城市的面貌，这像是 I love Taiwan 这样 I love TW 这样。然后最常使用的是第三种，叫 ideology， 它叫意识形态。意识形态上就是它反映了文化用来组织还有解释规范现实的表象，例如可能是环保议题，例如可能是两性平权。而这一个 Star Wars 它这个是 X Large， 它曾经出过一款 T 上面的一个 slogan， 字形看得出来是根据星际大战的标准是 Star Wars 所演变出来的，而它把它衍生出就是呼吁这种和平的还有反战的这种很幽默的效果，这是意识形态的部分。而 T 恤在抛出议题跟包装的手法上，几乎不会超过刚刚我们上述所提的这几个例子，但也是有专注在材质的改良，或者是以穿着为舒适度的这种表现上的这种，就是完全在制裁上专业的手法。我们这里就是在次文化的族群代表之中，我们可以提两个比较大家比较知道的例子，一个是 groupie， 一个是 hipster。它就是台湾翻骨肉皮跟嬉皮士。嬉皮士它是60年代之后喜欢爵士乐的一个新嬉皮，而 groupie 是它是一个穿着就是非常注重，他很注重穿着打扮，然后他的穿着打扮会让人看不出年纪的这种，还有他有很追求自我的品味，而这种两者的相加，就有着态度跟外表的总和。hipster 他有习惯性的特殊用语，还有他会回避主流音乐的爱好，而 groupie 他有固定，就是他们必备的这种装饰，就是服装的这些喜好，像是 T 恤或者是牛仔裤、球鞋、sneaker 或者是邮差包或者是背包，他们都是大时代下的另类的年轻的象征，也都是他们都拥有约定俗成的这种街头面相。但还是要说，他们并不能完全代表就是街头次文化的全貌。接下来我们来看次文化的过程，它的次文化的养成过程其实非常的错综复杂，因为它包括除了从主流文化的分歧跟分支出来之后，有音乐的影响，有文学的影响，有视觉艺术，有哲学思潮的影响，然后经由电视或电影这种大众媒体的讯息传达之后，才会在服饰文化上表现出他们的时代个性。而至于街头的风景之中，我们就能够看到滑板、脚踏车、涂鸦、街舞、刺青，甚至独立音乐跟地下社团。也因此，次文化的全面性的整体的评论，并不是我们今天的重点，因为光是音乐的一块，就可以从音乐季开始说。这音乐季它是这种是在户外举行，有大批乐手跟大堆头乐团的这种，有时候然后会群聚无数歌迷的这种集会，会连续数日。然后音乐季它强化了乐迷身份的认同与社群感，它维持了次文化传统与创造神话的功能。音乐季汉人的大场面营造出临时的乌托邦，然后它常常会影响到震撼乐迷的心理，而产生启蒙的效果。例如说 Woodstock， 就是李安之前拍的波斯多风波的它的背景事件，它全名是 Woodstock Music and Art Fair， 在1969年连续了3天，总共有超过45万民众参加。就是大家来一起共享这个盛会。但是其实，在1967年之前，旧金山就有了结合摇滚、还有药物、还有
解放思潮的嬉皮运动，然后他们会在旧金山的各个角落就是群聚，会吟诗，会玩音乐或舞蹈。但是为什么普斯托他有办法成就这种无可取代的经典地位？其实一方面是因为当时普斯托他请来的工作人员就是太少，他没有办法阻止太多那种根本就没有买票的歌迷入场。因为这种大家口耳相传，所以就是越挤越多人。但是其实后来主办者他靠着普斯托的纪录片拿到奥斯卡金像奖，而还有他们也靠着音乐季当时的 live CD， 然后也大赚了一票。然后普斯托他带来其实是一整个世代的美好的回忆，它促成了次文化跟反文化运动的合法性。而当我们强调音乐季的次文化的它这种另类特性时，也不能不注意，这样的音乐季其实它没有办法完全跳脱它的商业性格，因为其实它骨子里就是以一种好玩、狂欢、逃离现实的出发点，作为出发点的这种娱乐活动，这和流行音乐文化本身其实并没有什么两样。例如前年还大前年刚结束的野台音乐季，就还是有很多人会觉得说他们其实很商业，但是不高兴的像是88克巴拉仔阿翔，他会直接在就是那时候是儿童乐园，他就会在对面的和平公园，他就搭办舞台，然后直接就是呛野台，这样子不同的声音正是次文化最大的优点。但是商业的力量是否它是阻碍了音乐季它启蒙青少年的能力？我们可以说商业机制它其实或多或少都削弱了次文化的杀伤力，但是次文化其实还是可以借由商业的这种机制来进入主流社会，然后呈现给大家看，扩大它的影响层面。至少就是很少人会知道的地下乐团，或者是很少人会听的音乐类型，可以借由这样的音乐季来表现他自己。但也如同拆火车电影它里面讲的，音乐在变，药也在变。进入20世纪之后，结合了药物跟电子舞曲的 rap 文化兴起之后，音乐季的形态也有很多不一样的转变。他们现在已经不一定是大型的摇滚音乐会了，它也有可能是大型的舞会。例如之前才刚落幕的 Fantasia 也是一个很好的例子。甚至说，我们一般印象里面跟朋克、跟极限运动就是脱离不了关系的 Vans， 他们每年举行的 Walking Tour， 他们现在不是只有朋克团跟嘻哈团，他们现在还有夜店挂。所以其实如果从前一个世代的思考方式来看，没有 Love and Peace 爱与和平这样的响亮的口号，也没有歌手在台上高唱这种抗议的歌曲，是不是就失去了音乐季它启蒙的功能？但是我们还是认为，就是启蒙功能并不是来自于口号，而是在于青年的脱离现实的集体叛逃，而这种集体的叛逃和建立起临时的乌托邦感是没有办法用文字来叙说，它比口号更能够撼动人心。而在台湾，现在台湾也是每年到了夏天，就是青少年要去朝圣、要去参加音乐季的时候。但就台湾来说，我们对就是抄袭西方次文化的速度还没有日本那么快那么深，像是很多日本的东西都直接抄西方的次文化之后，然后变成自己的主要流行，像是华丽摇滚，像是歌德，像是朋克，到了日本之后，它就变成日本的视觉系，或者是早期的西洋流行歌曲，还有拉丁爵士，还有欧洲电音，到了日本之后就变成他们的圣母系。但是这种什么系的说法，其实还有很多媒体的操作在里面，我们就不再做太多的论述。我们接下来要说的是台湾次文化服饰的演进风格。台湾次文化的演进风格，它基本上是在这20年左右，不会超过20年的光景。它是先从滑板开始，然后再到鞋
嘻哈，然后古着，然后是 outdoor， 然后是李元素，然后最后最近才有台牌的意识文化。我们先套用朱尚老师已经讲过，日本文化其实从2次大战之后，就是一直在抠美国，在抠欧洲这种西方的东西。他们每一次就是一直制造仿冒艺品、仿冒艺品，然后创造了仿冒跟艺品的历史之后，现在他们成为了原创。我们先从滑板风格开始看。维基百科记载，其实滑板在40年代的时候就开始有了滑板的雏形，直到60年代中期才开始风行全美。它可以说是最原始的街头运动的一个街头运动的面貌。滑板运动它是都市的开放空间中非常就是另类，也是新兴的文化阶级表现。可惜受制于场地的限制，在台湾并没有真的成为一个很主流，然后很具全面代表性的一个街头运动。但是到目前为止，一直都还是有固定的群众在支持这些滑板文化。反倒是滑板服饰在经过各种渲染的引导之下，它成为了90年代初期台湾街头运动的重点服饰。那让没有玩滑板的人，就是也是开始会穿滑板的风格。荧幕上这个海报是来自于美国的电影叫《Lords of Dogtown》狗镇，它是改编自真人60年代的真人真事，它说明了滑板跟浪板的渊源。然后将60年代滑板文化的这个兴盛做了很完整的交代。然后海报上我们可以看到的是，其实最一开始的滑板的风格的特色就是很 old school， 它是比较合身的，它是比较合身的 old school 风格。但是到了台湾开始真正在流行滑板风格的时候，是 new school， 它是宽松的板地风格。但是一直到近年，可能受市场的影响，或者是趋势它都有它的循环，合身窄版的 old school 又开始流行回来。接下来我们看，接续滑板风格是嘻哈风格。嘻哈风格在大卫的作品里面，他用了他自己的意象，他创造出他自己的最后的晚餐。在里面就是它里面的这个，就是耶稣旁边这里面这些人，他们就是非常具有嘻哈代表性的这种角色，包括可能就是这种帮派gangster的感觉，还有这种网袜，还有刺青等等的。嘻哈文化它其实是它主要的构成，包括饶舌，就是 MC 跟 rap， 还有打碟，就是 DJ， 还有包括涂鸦跟街舞。B-box 它是算是比较后来才加进来的元素。而嘻哈时装跟嘻哈时语，还有其他的东西，它已经变成嘻哈文化一个重要的构成。而嘻哈一开始，它其实是一群黑人青少年，他们霸占了就是一个公园的一个街角，然后自己唱饶舌，然后自己打碟的这些自我娱乐。但慢慢的这些活动，它形成了一种就是有色族群的那种凝结跟集聚。另外像是饶舌乐团是 Public Enemy， 他主唱曾经说过，其实 rap 是黑人的 CNN， 就是黑人在社区里面的讯息流通，就是他会经由 rap 的传递，然后让 rap 开始成为黑人的新闻来源。然后也因为取样自其他黑人音乐文化，例如黑人爵士、黑人灵魂、黑人蓝调，也让嘻哈音乐它成为了非常丰富的音乐性质，也让嘻哈成为了这个时候很具代表性的文化。当然还有因为这是另外一个层面来讲，其实当时很多人道主义者，他们认为黑人贫民窟的存在并不好，于是他们就盖大楼，然后希望让黑人搬过去住，但没想到黑人根本就付不起房租，于是他们又搬回贫民窟，反而造成市中心的贫民窟就是非常的多，所以可以说是失败的现代建筑主义的计划，它造成了布鲁克林跟嘻哈文化的产生。而嘻哈文化它就是非常的全面，它在各个领域都有它的特殊面貌，包
嘻哈可能影响音乐，嘻哈可能影响了服装打扮，包括了超大尺码的这种风格，还有斜带反带的 New Era 的球帽。那其中还有他们会戴这种很出众、很夸张的首饰。他们是因为黑人其实因为他们真的比较穷，他们会将仅有的财产挂在身上，然后这种很粗很重的链子其实不容易被扯断，所以因为最一开始是这样的面貌，才有后来的嘻哈的这样的跟随的打扮。而台湾其实我们最早开始会接触到嘻哈文化，我们认为是 LA Boy， 他脱离不了关系，当然还有罗百吉，早期的罗百吉。可是到完全的兴盛是90年代的末期，因为全民化的这种街舞热潮，才让嘻哈文化就是在台湾备受重视。然后加上早期的社团，他们培养了很多很厉害的明星的舞者老师，他们长期耕耘了嘻哈街舞文化的这种面貌。还有因为饶舌歌手的串红，包括可能 MC 哈豆，还有真正有贡献短一，还有台南帮颜色他们就是很有蛋法，还有其他像顽童、3P 这些很具代表性的歌手，才让台湾的嘻哈文化就是呈现一个很火热的发展。另外，嘻哈与篮球也是有相当深厚的关系，就是街头篮球的兴盛，就是在 NBA 时代可能。尤其是76人那一阵，他有很花巧的球技，包括传球、运球，还有他那种丝袜套头啊，还有这一些那种背套还有手套这种打扮，都是相当受注目度的学习议题。那至于嘻哈与帮派还有毒品的关系就太深入，我们就也不多做探讨了。然后大卫其实有一部。这个跟嘻哈跟街舞有关的作品叫《Rise》，他今天好像在稍晚会在馆内播放，有兴趣的朋友可以再去看看。接续嘻哈风格的是古着风格。古着这个名词，它是从日本，就是日本的一个流行来的，它基本上是一门很特殊、很专门的学问。它在街头流行中，其实只是短暂的蔚为风潮，它没有持续的大红大紫，但是它一直都有固定始终的支持者。一方面是因为古着单品它寻找很困难，然后因为这门学问很特殊，它需要很专门的知识跟很专业的考究，因为它本来其实就是 vintage 的东西，它就是一种古董，所以你要了解 vintage 跟second hand 这样，就是古着跟二手的关系，就是基本上就是二手它就是使用过跟用旧的东西，但是古着不一定是二手，二手不一定是古着。像全新的 vintage 我们会说成它是 dead stock， 它就是停止生产的衣服，然后就是没有穿过的全新的新品。不过，因为这种 dead stock 的东西，它非常的梦幻，非常的稀有，因为它是很老、很旧的东西，然后衣服的保存很不容易，它可能会经过就是可能多年的氧化，可能会有重蛀，可能会有其他的破损什么的，所以其实很难取得。所以这也造就了这几年其实复刻品的，就是它大量的产生，也让一些可能会不喜欢穿二手衣的人也会想要尝试古着的风格。不过说了这么多，其实古着跟二手最主要的差异就是年份的价值。就是古着的东西，它在用料上，还有细节的剪裁，还有它的用途，其实都是当时他们那个年代的一个缩影。有可能你找到一件 size 很大的牛仔外套，然后里面有很厚重的羊毛内里。一般人会觉得说，就是这样子这么厚重的衣服有什么好穿的？但是其实是因为当时的牛仔他们长期在野外工作，然后天气的条件非常恶劣。这在李安的断背山里面可以稍微的看到，就是他们就是当时牛仔必须对抗很恶劣的天候跟环境，所以他们穿这种外套是为了保护在里面的衣服，还有御寒的作用，所以他们的做工跟质地都相当的扎实，是非常具有
功能面的很实用性的一个穿着。而这种服装就是有办法流传到现在都非常的不容易，也因为非常的稀少，所以价格就是非常的贵。但也由于考证的不足，还有商人的一些贪婪的个性，年份可能会被就是虚报，然后价值也会被炒作。可是这种真实的古朴感是没有办法真的用商业手法来炒作出来的。古着就是它有办法完美的呈现，它可能是因为它现代人对这种现实情况的这种不满，还有期待回归自然。但是其实以时间的角度来看，流行时尚都是从古着的这个，都是它的一环，是由它转变而来的，所以流行都需要时间的长久考验。因为流行可能只有一季，但是古着这种经典它是不会消逝的。而台湾的古着风气是从西门町开始。西门町当初有一家店叫阿绿的店，它会进一些很老美式的文化，像很 old school 的单品，像是那种很旧款，只要是那种旧式的可口可乐 logo 的东西，或者是Jordan系列的球鞋，就是老Jordan这样，还有一些其他这种old school 旧美式的东西，然后接着是因为达新美跟美国学校的开设，它让古着服饰文化达到一个很全面性的兴盛。西门町的街头巷尾几乎都是一家一家的开，那时的街头玩家会喜欢找老东西，然后可能就是有些人专收这种就是美版的 Converse， 像是就是这样，就是 Made in USA 的 All Star 这样，或者是很老美这种平价校园风格的Champion他们就是当时老美这种校园风格，它会有比较长的这种螺纹袖口，然后大学 T 会有这种领子的这种三角双 V 的三角补枪，然后还有腋下跟侧边都会有补枪，然后还有它会有比较厚的扎实的这种帽系，然后最受欢迎的其实是玩不同年代的501XX Levi's 的，因为在1966年之后，501XX就是它正式的进入就是之前很红这种 Big E， 就是红标大写一的这种时代，然后会有很多人喜欢玩这种，他们会玩版型、玩刷色、玩五金，然后可能就是版型就可能会分44年份、55年份，可能比较宽的，有些人是比较合的64或67这样，然后去仔细研究它不同时代背景下的这种细微的差异，然后每个年代就是刚说每个年代的那种制作不同，就是如果仔细看的话，他会发现它细节上，它这种像五金的使用会有一些因为时代不同而产生的这种细节的不一样就是了，或者像是Levi's 44年份的501，因为44年刚好是在经历大战时期，那时候原物料比较缺乏，所以就是大家所熟悉的，就是 Levi's 它后面口袋的这种飞鸟车线，在44年份的裤型里面，它是用印的，或者是有些人很喜欢这种古着的人，他们就只穿扣子的这种牛仔裤，他们不会穿，或者是不喜欢穿这种有拉链的，因为他们就是秉持这样很考究的精神，他们觉得要穿就是要穿有时代性的象征。还有，其实当初就是因为就这样，从阿里店开始，台湾的店家开始有这种就是极点满额的这种会员制。而古着后期有一些这种二手古着的东西，像是剪标的 Lacoste 或者是剪标的 Polo， 就是因为太多，我们就也不再多说。而接续古着的风格是 Outdoor。其实 Outdoor 它比较像是一个后古着时期，因为Outdoor 它有它特别的一些机能的设定，它有它固定的市场，因为就是有这些专门要去登山、要去滑雪、要去极地甚至攀岩的这种消费者，他们就是玩极限运动这些人，所以让 Outdoor 其实是有固定的市场。而
outdoor 在街头文化会有造成流行的话题，是因为当时它有很多好东西从二手衣市场里面流出来。那时候出门几乎每个人都会想要背一个 Gregory 的大包包，或者是 Gregory 的腰包，然后侧背，甚至是一件 Patagonia 的背心，然后会穿比较介于这种中版的裤型，然后配一双克拉克的鞋子，还有或者是这种 Red Wing 的靴子。还有因为当时的 Mix and Match 的混搭风格，它非常的受欢迎。然后也因为刚刚说过古着，因为它古董的价值偏高的关系，所以会有很多人把古着跟 outdoor 把它混搭在一起。然后也因为这样，从中发现了很多这种机能良好的设计，而引起 outdoor 的这种风潮。接续 outdoor 的风格是李元素风格。其中李元素它这个风格，它几乎集合了上面我们刚刚所说的这些风格，它就是集大成者。它截取了各种街头的设计元素，然后品牌确认了就是他们自己的风格，就是品牌风格化非常的鲜明。那由于地缘的关系，李元素它是在就是非常错综复杂的小径里面，然后当时的店面也非常的低调，然后它开始造就李元素文化，然后也让当时的外来品牌像美国的 Supreme 或者是 Stussy， 还有英国的 Silas， 其实是那个时候他们就是像 Supreme 这种品牌，其实是在李元素才开始红起来的。然后这些几个比较耳熟能详的牌子啊，都是在这个时候开始发光发热。在当时其实是在早期的日本东京就是一群他们很有理想、很有抱负，然后又没有发展门路的年轻人，他们可能就是刚从服装学校毕业，可能是就是做 DJ 的，可能是流行杂志的编辑。他们都有一个就是很不安于世的这种叛逆的个性，而不想流于很安稳的这种时尚体制。然后他们不约而同的选择在李元素几个不起眼的区块内开自己的店面。然后在没有商业利益的考量下，他们卖自己喜欢的东西，然后也跟着就是会有很多追随者。这样的风潮蔓延了日本李元素的地区。也是李元素文化开始的一个起头。因为最早的时候，因为限制于资金，还有就是原物料的限制，还有就是可能制作数量的问题，所以他们一开始就是大家就是做最大宗，就是最简单的 T 恤，然后透过不同的设计传达他们自己的品牌理念，然后打造出各家他们自己的手刷或者是定制的 T 恤。这种手刷跟定制 T 恤，其实最早他们本来是自己要穿，或者是给朋友穿，然后是很少的量是会拿出来卖的。但是没想到在大受欢迎之下，它成为了李元素它这种限量的文化跟排队文化的一个起头。而后来李元素他们这些的牌子也开始引进了玩具啊、球鞋这些很有鲜明特色的单品，然后可是也因为置身于这些很不起眼的巷弄之内，然后经由他们营造出个人的特色，然后在口耳相传之后，它慢慢的席卷了整个日本的风潮。而这些人现在几乎都已经跃上了大舞台，它包括了就是 Best 的 Nigo， 就是右边这一位，他曾经上过就是 Andy Warhol 所创办的 Interview 杂志，还有龙泽伸介，就是 Neighborhood 的龙泽伸介，右边这一位他是比较穿骑士风格的，然后还有左边这一位 Undercover 的高桥盾，或者是还有这个 Bounty Hunter 的岩永光，还有右边这一位是Bounty Hunter的岩永光，还有左边这个是现在很红的 WTEX 的西山彻。不得不提的就是
举手投足都影响整个，现在已经影响它整个世界潮流的藤原浩。因为藤原浩他的所拥有的品牌，包括就是 Headquarter 或者是 Freakman， 以及他后来跟 Nike 合作 Nike Sportswear 的系列，都是在近代的这种潮流文化上，就是扮演很重要的推手。然后他们这些人，因为他们都拥有这种相同的特质，所以早期的李元素的这种地区是相当的团结，相当不容易被打入进去的。因为背负了这种情节，就是他们这种共患难的好兄弟，然后他们常常会用这种友好的 crossover 的方式去互相去支援对方的品牌。他们是玩一种就是交流的企划。其实 crossover 当初就是因为他们为了好玩，然后串起品牌的友好连接度，后来才慢慢成为主流的企划的。先前的 Nigo 跟高桥盾就是他们是同学，就是以前念服装学院的时候的同学，他们选择在香港的中环区重新开设了 Nowhere 的店铺，让他们回顾了当时李元素的美好时光。而现在高桥盾已经可以到法国巴黎去开时装秀，而 Nigo 也在欧美各大城镇开设了 Bape 的分店。曾经聚集在日本元素地区的这些，本来他们也只是小伙子，现在都飞黄腾达，也让日本街头的文化在世界上发扬光大。这些都印证了李元素就是它没有办法被取代的重要性。所以现在也不是说，就是随随便便一个小店面，他要去梨园里面开一个店面，就可以说自己是属于梨园文化或梨园风格的。因为梨园文化的兴盛，所以也造就了同期的这种媒体它的推波助澜。因为这种梨园文化兴起之后，就是日本它大大小小的，就是这种潮流杂志也跟着就是开始非常的火热。最主要是 Wood， 然后 Smartgo 或者是 Street Jack 这些，然后其次才是 Popeye， 还有酷我或者 Relax、Rock 这一些。内容几乎每一期都是找一些就是几个大牌子，然后做重点的介绍，然后访问一些街头的流行人士，然后穿插一些街头的摄影、街头的掠影这种拍摄手法。然后最重要的是，它是一种很像重点式的这种目录式的购物指南。但是这一回的媒体的这种推波助澜，它也助长了东洋主理的这种他私生活品味的曝光，也养成了这种私生活品味它的人性跟可亲近性，就是开专栏聊天，然后分享自己喜欢的东西，就是让大家愿意就是更去认识他们，更去了解他们。但在不断刺激消费的这种状况之中，媒体造成的状况也非常的严重，甚至杂志就是越来越像目录啊，越来越像卡塔罗布工具书这样，里面就只介绍新产品，然后增加购物的欲望。然后当比较缺乏自我想法的一些群众，他们没有办法思考或者是分辨东西的好坏的时候，杂志或者是人云亦云就成为了他们重要的指标跟追随者。可能就发生了，可能是藤原浩或者是 Nigo 穿过或者是用过的东西就成为了抢手货，或者是说一出限量版，然后就彻夜排队，或者是有人东西买回家却没有在穿，这样是不是有点本末倒置？那杂志编辑们因为受到这样市场的控制，他们只要追求销量的保证，比较缺乏改革的考量。而台湾在经历了这一连串风格的洗礼之后，开始会有了自我意识跟自我品牌的抬头。02年，差不多从2002年开始，就是西门町的巷弄内有开了2家店，一家是 Zack 他所开设的 Real Center， 还有一家是 Sam 所开设的 Next Episode。他们2家店是开在附近而已。其实当年就是他们有点想要效仿李元素的那样风格，而
他们因为就是开得很近，然后因为友好的关系，所以他们也合作了 Mania 这个牌子。所以因为他们这样的第一次这样的合作，让台湾第一次有独立意识的自我品牌的产生，就是 Mania。但是在Mania 运作了一阵子之后，因为 Zack 跟 Sam 他们对于营运还有可能设计上理念比较有分歧之后，他们就是把经营权转交给就是之前台中店铺 Monster， 也就是现在的 NMR 主理人 Bruce， 他们把经营权转交给 Bruce， 然后所以其实现在 Mania 是 Bruce 等人在接管的。然后从02年的 Mania 之后，03年开始就是 Sam 自己开始做了 Overkill， 然后还有他的朋友 Jess， 这是 Overkill 的开端。然后 Zack 也接着做了 Provider， 所以我们其实刚刚说的 Mania 其实可以把它视为 Overkill 跟 Provider 的一个缩影。然后再加上后来就是经营板店卡巴斯的健二先生还有 Eric， 他们成立了 Remix， 所以这个是台湾在街牌的草创时期的4大品牌，它也让台湾街的文化开始展开了全新的面貌。但是由于台湾自创品牌它受就是日本元素的影响很深，他们开始有自家的调性，然后每个品牌都会有自己的走向，有自己的风格的区分。然后还有因为当时的台湾杂志很多都是其实都是翻译日本杂志的，然后台湾的编辑也开始希望会做一些不一样的改变，甚至刚好就是遇到了台湾街牌的这些兴起，所以就是当时会开设这种比较像台湾文化的单元，而有了让台湾品牌有相当程度的露出，还有报道。虽然说当时台湾消费者对于自创品牌的观念并不是说完全的认同，但是还是有一部分的他的支持者跟追随者，他默默的就是用实际行动认可台湾品牌，也让其他品牌开始走自己的路。他们会借由不同的文化活动来推广属于自己品牌的文化性。例如 Mania 会用就是他们在台中那种台湾本位本格这种融入台湾本位本格这种美式文化进行设计，然后 Provider 是他们坚持物料跟品管，还有这种带有很契约精神的这种美式幽默，或者是 Overkill 他开始就是他们是推广西海岸风格，还有西海岸的文化。然后会不时的举办 party 来凝聚街头的向心力，而 Remix 它就是很多方面的综合元素，像是 Street Dance 或者是 DJ， 还有 BMX 这种极限运动的次文化的元素，然后还有它很强调台北 City 的这种在地文化来打响名号。因为这种台湾品牌接下来很快速的成长以及发生，也开始影响台湾其他各地年轻人这种发展自我品牌的意愿，台湾也开始进入了自我品牌百家争鸣的时代。台湾品牌它的成功，其实一部分是因为来自于台湾品牌，就是它有着台湾人很浓厚的这种人情味，就是相较于美国、日本、香港来说，其实台湾的品牌的凝结度是更加的强，更加的团结的，这是其实还蛮值得探讨的一点。也因为这样团结的气氛啊，当年 Remix 跟 Overkill 第一次有了一个叫做 West， 就是西方这样的一个联名的企划，它开始启动了台湾炒饭文化。然后 NMR 因为它周年的关系，它开始很大规模的全台湾
全台湾各大品牌的这种联名活动，然后 Overkill 与香港的 Subcrew 2周年的联名企划，也造成了台湾街头品牌首次的排队，就是排队要买东西的景象，这都是非常具代表性的例子。现在虽然离就是跟台湾自创品牌的创立差不多才5、6年的时间，但是大品牌就是不断的转型，还有求新求变，新品牌也开始很用心的开发不同的领域区块，而造就了现在其实台湾的街牌市场非常蓬勃的发展，也开始跟世界的其他的次文化做接轨。而其实台湾的品牌除了能够跟香港或者是美国、日本的品牌做联名之外，对于整个东南亚的次文化的带领，他们台湾具有非常重要的带头作用。所以其实身处在这个时代的我们，我们具有非常就是重要、非常重的这种承先启后的义务，还有正确教育的这种责任。当台湾新进品牌已经开始发展出自己品牌独特的风格的时候，新进单位还有它就是对于食材的要求，还有机能的表现，我们都是非常的努力的在朝进步的方向在前进当中。说完台湾的这种就是次文化的风格，还有台湾街牌的开始之后，我们可以稍微提一下很特殊的艺人牌现象。其实早期的元素风格就是当初他们就是全部都是穿自己的品牌，你是 Nigo 他可能就是全部都穿 Apple 的东西，然后可能蒙德森杰他就全身穿 Neighborhood 的东西。当初早期的元素就是他们就是一个就是全身都只会穿一个品牌，而陈冠希是第一个将李元素的风格就是混搭在一起，然后也混搭非常有个人特色的艺人，而他非常特殊的艺人特质，也让他成为近代街头的这种非常具代表性的文化面貌。就是撇开他可能有之前艳照的绯闻的影响，其实他在经营品牌上是非常的成功。然后当然还有包括他的好朋友，就是Subcrew的李灿生，也是非常的受欢迎。然后在艺人牌就是他们起了带头的作用之后，台湾的艺人牌也包括了就是小猪罗志祥，还有小鬼黄鸿升，就是他们的品牌也是相当的受，就是有一些就是他们追随者的欢迎这样。我们接下来可以稍微提一些我们对于未来市场的一些想法跟预测。其实趋势它一直都是一个循环，年轻的品牌它会更成熟，会更精致，而新品牌还是有它冒出头的机会，它可能会有很好的创意，或者是秉持更为草根、更为在地文化、坚持在地文化的精神。但是只要反动的思想还是存在，坚持做自己的人就会不断的冒出头。另外一个方面来看，就是在国际形势上，美国从冷战政局的这个形势解脱之后，就该打反恐战争，而这其中牵扯到了能源的稀有跟能源争夺的问题，因为这方面就是跟生产端会有关系，这个问题也比较复杂，所以也比较深入，会比较不好说。我们比较需要探讨的是，我们先看气候跟环境的异常变迁的问题。在这个议题上，就是不知道大家有没有注意到，其实前一阵子在新闻有报，就是东安格利亚大学它那个气候研究中心的主任，就是因为他篡改了这种就是他气象的资料，而在新闻上爆出了气候门事件，因为他就是有骇客入侵到就是东安格利亚大学里面的邮件，然后流出了就是他们涉嫌隐匿关键资料的一些数字，然后也就是让其实地球暖化这件事就是非常就是让把它夸张化就是了。而这个丑闻
被揭露之后，也让其实原本对于地球质疑地球暖化派的另外一派的人，就是开始抬头。当然也跟其实前几个月之前北半球就是他们就是遇到暴风雪这样冰封北半球的这样的现象，所以对于现在地球是暖化还是寒化这两派，我们没有要提供就是哪一边才是正确的解读。像是其实大家可以上就是 YouTube 上面可以看得到，其实这么1、2年前，英国的 BBC 频道，它是全世界最有公信力的新闻频道，他们制作了一个节目叫全球暖化大骗局，它就是在讲说全球暖化的其实并没有那么的准确跟那么的可信，因为其实在就是地球的这么好几万年的历史的时间里面，其实人类的历史只占了很小一部分，而在这中间，其实地球经历了其他很多时期，还有更冷，还有更热的时候。其实，所以说人类的这一个时期的温度是属于正常还是不正常？其实我们没有，就是还是可以再观察看看。但是能够预见的是，就是对于这种新机能或者是新素材的开发，还有新形态设计，还有这种考量，会是未来一波的主流。之前就是以前的 Dior 的设计总监 Kelly 曾经说过，设计始终来自于功能。同时，设计也是，其实它是一个很注重逻辑的科学，所以在服装上超越就是注重就是美感、蔽体的美感跟御寒之后，我们认为新素材的开发跟会连同新设计会一起推动时代。对于 Canvas Family 来说，什么是最重要的 ？Canvas Family 其实就是我们作为一个媒体的立场 ，Select News 就是这样，新闻的精致化，还有就是做质感的筛选，绝对是我们的坚持。在于传播理论上，就是曾经说，就是传播最重要的功能是 surveillance， 它是一个守望，还有伺候的功能，就是要做一个把关的动作。但是我们并没有要做说，就是怎么样很恶性的评论还是什么，因为其实我们比较像是副刊性质的比较类似文艺性质的报道，所以我们也不会就是做太多。应该说我们不会做批评，我们最重要的是在报道新闻时，然后做仔细的挑选跟呈现，坚持质感，还有更重要的是对于在地品味教养的一些推动。我们承认台湾在就是世界上的一些强项是医疗科技或者是电子产业的这种发达，但是不代表我们要在审美观上也输人家。虽然说崇洋跟哈日在目前的情况来说是难以避免的，但是相较于台湾品牌的越来越成熟、越来越精致，我们还是希望大家能够多多注意台湾品牌的转变跟用心。台湾品牌拥有对照国外都不会失去光芒的质感，而对于本土文化的发扬也是很值得我们骄傲的。终于来到了今天这场讲座的尾声。我们要说，就是其实不得不承认，次文化很年轻，很热血易懂，所以其实，在某些时候，就是它会很流于就是被操作啊，或者是人家会觉得很肤浅，还是什么的。甚至有时候，如果像刚刚我们用类似这样符号学的角度去探讨的话，有时候内在的思想或者是视觉美感，它有时候会凌驾于就是本体跟本质的这种实用性。但是这样的分析会不会流于主观的推断，而忽略了其实还有很多其他很重要的议题，甚至说用这样华文的这样的角度来解释之后，会不会只流于我们就是只是在做一些很符号性的消费？而如果把这些我们一
衣服身上的 logo 都拿掉之后，又会是什么样的光景？这个很难说，因为其实精品的市场，其实这个问题比我们还要比次文化的东西严重很多，所以我们就不做太深入的探讨了。台湾从服装、音乐还有运动上开始拥抱西方，开始拥抱东洋文化，那形成了一定的文化景观，还有一定的文化规模。其实，在我们刚刚提的这些历史之前，台湾或许还有嬉皮，或者是有重金属，或者是朋克、歌的这些次文化的爱好者，但是他们这种团体都是局限在比较小的群聚里面，像可能是大学生或者是比较地下化的社团。也就是说，其实台湾的次文化，其实在近年才开始强烈的影响主流文化，而这个变化，我们认为是青少年的消费的能力增加，还有市场的扩大的关系。另外一方面，青少年在近年在接收各式各样的资讯的管道，也比我们以前还要多元。但是也因为次文化敢冲还有叛逆的这种撞击，让很多不同视野还有不同语言的文化能够兼容并蓄，就如同 Canvas Family 的 slogan， 我们的座右铭所说的 "We care about everything"， 就是这样子的举动才有办法让这个文化的区块更加的开放，更加的生气蓬勃，而我们也因此而觉得次文化非常的有趣。谢谢大家。